女生为何独宠公猫？真相让人意外。在猫咪的世界里，公猫和母猫各有魅力，但许多女生更偏爱养公猫。首先，公猫通常威风凛凛的样子能给女生带来安全感，就像一个小守护者，特别让人安心。其次，公猫适应能力更强，搬家或外出时不易紧张，能快速适应新环境，减少主人的担忧。它们的叫声也独具特色，低沉有力，虽然不如母猫温柔，却别有一番趣味。此外，公猫照顾起来更轻松。绝育后的公猫性格更温顺，外貌上公猫往往更有特色，比如明显的腮帮子，看起来又帅又萌，让女生爱不释手。社交方面，公猫更容易与其他猫咪相处，社牛型的带它们外出时能更快适应。当然，也有社恐的公猫，外出时备点零食安抚，它们会更勇敢哦。